欢迎广贵州的熊先生参与讨论。贵州的熊先生您好，请讲。您好，嘉宾好。我讲一讲春晚吧。春晚是个文化怪胎，所谓的春节晚会不过是对长久以来进行愚民教育的年终杀账，是强行向人民灌输党文化的娱乐恶补。不看还好，每次看都让人想喷饭。好，谢谢。好的，谢谢熊先生。继续请台北的李女士，林女士参与我们讨论。台北的林女士还在线上吗？台北的林女士不在线上，但是林女士如果听到节目的话，希望您再给我们打电话进来。继续请湖北的电视观众马先生参与讨论。湖北的马先生你好，请讲。这个台湾的民众啊，可以很容易的看到央视春晚。我想问的是，大陆的民众什么时候也能够很容易的看到台湾的春晚呢？好，再见啊。好的，谢谢湖北的电视观众马先生。那么接下来我想把时间交给在台北的主持人叶博弈，请博弈来主持接下来这一轮的讨论。博弈。好的，谢谢东尼。那么刚刚几位听众朋友提到一些问题啊，跟这个民生呢比较有关的，那么特别呢在这个娱乐方面呢，马先生有提到，这个湖北的马先生也提到说，这个台湾的民众可以看到大陆的春晚呢。其实，之前在民进党执政的时候呢，因为这个把这个中央电视台第四套节目给禁掉了，到目前为止的马政府还没有解禁啊，所以我们目前在电视上也还是没有办法直接的收看到这个大陆的中央电视台第四套的节目啊。那么针对刚刚一些听众朋友的问题啊，那么特别是包括大陆的一些经济状况呢，那么我们先前也注意到了这个大陆的总理温家宝这个信誓旦旦说今年大陆的经济成长一定要保八。那您觉得想请问彭教授，就是说您觉得大陆的经济成长它能不能够有这么有把握的这个往上去？如果不往上去的话，是不是两岸就是一起塌？您的看法？是，我先回答，就是说那个刚刚春晚的问题哦，当然了，就是说现在很多就是说大陆的听众朋友哦打电话来哦，我都觉得就是说这个代表说他们批评春晚，我觉得是已经有那个独立思考的这个精神出来了。那这个哈，就对于就是说，那在任何一个社会，不同的言论都是非常重要的。那有这样的言论呢，就是说本身来讲，我们不管内容，但是有这样的言论出来呢，我认为就是一个可喜的现象。那至于说春晚本身来讲无不无聊呢，要是一个比较性的问题。你如果看十年前的春晚跟现在的春晚，那现在的春晚简直太精彩了。而且我说过哦，过现在的春晚是谁红谁才有资格上，然后过去是谁上春晚谁就红，这个是不一样的一个概念哦。所以说我也要为春晚说句话啦。我自己以前在北京当过驻点记者，所以说这个的进步呢，别人有进步，我们还是要不吝于给予赞赏的。那另外哈，就是说台湾已经是一个多元化的社会了。那你说，对于大陆来驻台的记者有所限制，又或者是说大陆的节目有所限制呢？我认为是没有必要的。我认为是没有必要的，因为台湾的价值就在于它社会化的多元。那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刚刚的听众朋友呢，有在讲说这失业率这么高呢，到底要怎么办？那我个人认为哈，就是说，任何一个地方的政府都有义务提供他的民众机会，一个平等发展的机会。你不能够保证一个地方的民众没有人自杀，但是你必须要保证在你治下的民众每一个人都有平等发展的机会。就像是在台湾的新闻里面，除了熊猫之外，最红的就是两个，一个是陈水扁，一个是奥巴马。陈水扁他是因为他的那个案情大家很关注，奥巴马，美国中的奥巴马，其实在台湾跟熊猫一样红啊。为什么呢？大家都在讨论为什么一个肯亚黑人的小孩子在美国可以当总统，一个就是说过去可能是黑奴的后代，现在可以当总统，这个是在一个自由社会里面最可贵的地方。我相信龙山寺那一些游民或者怎么样，今天他不管他怎么样成为一个游民的过程呢，我们可能没有办法去责怪任何人，但是我们要问政府的是说，你有没有提供街友一个机会，脱离街友的机会，这才是一个有责任的政府，两岸政府都应该要做的事情。那像刚刚最后一个问题齁，是主持人叶博弈先生问我的，就是说温家宝到底有没有可能保八。那我认为这个取决于两个因素，一个是就是说大陆的出口可不可以恢复过去的畅旺，
那第二个因素呢，就是说它的内需能不能够成功的拉动，尤其是现在在所有全世界的这个各国哈，要拉动内需的规模里面，占 GDP 的规模来比较的话，中国大陆是最大的。它整个四兆的规模占它 GDP 的16%，那这样的一个效果呢，有没有出来呢？是值得就是说持续观察的。如果说出口可以恢复畅旺，如果说内需可以拉动起来，宝八当然是没问题。可是这两个指标呢，如果有变化的话，其实按照整个全球内外的一个经济研究的单位来看的话，大致上今年大陆的 GDP 可能在6.8%左右，是比较就是说目前大家认为比较 make sense 的数据。嗯哼，好的，谢谢彭教授。那么回到华府，我们来抓紧时间来请教吴和仪吴博士。就除了对刚刚彭教授的一些意见之外，还有听众朋友的一些问题，是不是也请这个吴和仪博士来综合做一个答复跟回应？好的，我也可以答复好几个问题哈。那刚刚我同意彭教授讲的，这个大陆对于春晚有表示意见，正好是表示社会上各种不同看法。春晚是进步了，但是因为它是285分钟的节目，而且只有在这个晚上除夕年夜晚大家非看不可哈。那有些大陆同胞拒看，也是他的一个独立选择哈。对，从这里比较起来，我就觉得台湾的综艺节目那真是五彩缤纷，不管无线台有线台，到除夕的时候7-8个节目让你去选啊，10几个节目让你去选，所以这个两岸气氛不同了。所以刚刚有听众说，是否能够把台湾的综艺节目能够带到大陆来啊？所以春晚在进步，但是它将来我相信它的政治气氛会越来越降低啊。第二个要谈的呢，就是说，刚刚这个江苏宇轩说，我们把团团圆圆带到大陆，带到台湾来，哪天你们台湾能够把民主带到大陆来哈？这个话讲得很有深意哈。其实我觉得，这个刚刚彭教授讲的这个大陆要保八哈，可能保到6.8%就不容易了。他其实还很多措施要做，譬如我就有个建议，他这个大陆留学大陆这个大学生毕业生呢，他这个650万毕业，那你保八才有900万增加的工作机会，900万，所以他6.8%的话，他还有很多大学生呢，是否可以考虑让大学生到各个乡村去当中小学老师，给他2年啊，给把乡村的这个教育提高起来，每个月补助他3000块人民币，那这样加2年的这个几万的大学生去呢，也才差不多180亿的这个人民币而已，那么2年过后景气就恢复了嘛。那你说大陆这个农民工，有500万待业的农民工在城市里面流窜，假设有200万可以，他愿意接受在职教育，让每个月补助他1500块人民币的这个在职教育的补助金，那他可以重新再增加他的技术，那这样200万也就有这短期就业，就像台湾我刚刚讲7.7万的临时就业的机会呢，也让他能够这个把这个就业潮降低。当然，我最后要讲的，我同意彭教授讲的，你要在每个人要求最高，就国家整个家里健康平安啊，要保持心情。所以这个忧郁症呢、啊，其实89%是可以治的，你可以跟朋友聊天，可以在台湾可以打电话给张老师，可以请教朋友啊。但是这个保持一个家庭健康平安，最重要的是保持一个心情哈、啊，要在这个艰困情况如何自己求学，自己去长进。我常常讲了，在人的一生中啊，你不能掌控你生命的长度，可以，但是可以扩展它的宽度。今天天气好不好，但是可以决定你自己，可以决定自己心情。你的容貌不能改变，但是呢，你可以永远保持微笑，保持乐观。所以这些都是在这个经济不景气中呢，大家互相共勉的哈。我祝福大家，希望大家不但健康平安，同时呢快乐乐观奋进。好的，谢谢吴和仪博士。那么我们再把现场先交给东宁。好的，我们也想继续来接听电话啊、哦，这边也提醒。